起为正位。总管准备完毕。主炮就绪。雷达发现敌军踪迹。已确认近水机战损。锁定机导弹，准备拦截。马上34度，马力1。快速前进！我们启动，各位弹射，目标已报告。发动机停车，我中弹了。保护预备，目标2动。一点进入视野，目标信号确认。雷达注意敌导弹，双发射导弹，一起实弹抵达。热榴弹，水下行人，交换准备。来起电磁对抗。雷达注意敌导弹，主炮就绪，总管组准备就绪，右旋开始总管作业。武器受损严重，各自管辖组现为集合。不是时候，舰体快撑不住了。干扰系统正常，热榴弹就绪。双发射导弹，一起实弹抵达。空警警备准备完毕，地雷方向2动中。实行警报，保持速度。转向，右6动，前进。导弹已就绪，我们启动，各位弹射，目标已报告。雷达报告，发现敌军目标，方位200度，全体准备战斗。探测到敌军信号，坐标35度。